推动行业教学自由学教，新北市私立嘉乐幼儿园。桃园市私立少年雅幼儿园。桃园市私立新起步幼儿园。桃园市立龙塘幼儿园。新竹县湖口乡立幼儿园。高雄市美浓区龙都国民小学附设幼儿园。高雄市美浓区美浓国民小学附设幼儿园。屏东县私立香塘幼儿园。南投县私立港拓园幼儿园。花莲县基隆乡土乡国民小学附设幼儿园。